永远不会结束，而战场来吧，积木。他们可不会自以为你毫无威慑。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。你和我都是幸存者火箭，他们永远都杀不了我们。我可不去，我吃点饭，你们自己找吧。全军出击！这还得了啊，这猴拿个一血，和平只是个童话而已，到野区散步去吧。这猴还来不来了？这是非常私人的事物，这是你我的私人恩怨。那猴不交传送，亏多少兵啊？等会儿，我要把所有人都带走。等会儿。喜欢跳舞是吧？我们开始等待吧。我要了结一下仇怨。嗯，喜欢跳舞，老猴。你不用你跳舞，一会儿我就恶心你。丢。你要补车呀？啊？你还想补车？你经过我的允许了吗？嗯，打一会儿。可以呀。谁是我的下一个靶子？噔噔噔噔！谢谢一号老咸鱼。感谢一号老咸鱼的电音小子啊！这一枪是为了我的钢盔兄弟。原声暴露了，哎，什么声？老婆，听一听我的直播现在什么声？听一听，变成什么声了？成为丛林的一部分。就是我的声儿啊，那声儿怎么没了呢？是被我点掉了。好人都死了，我选择生存。下面不是有一个那个？哦，被我点掉了。开始等待吧。天，没事，你能往回拖一拖挺。往回拖一拖。啊。我不知道啊，我寻思我就直接给点了，这就还有没有电音小的了？再给我来一个。抽一下。打闹一场吧。蜘蛛，你在干什么？兜。兜兜兜，谢谢蜘蛛的蓝 buff。
哎，来了一个，来一个了啊！这门不能拿走吗？你挡住我，不打呀！到头来，我的天赋都顶到山路上。谢谢植物大战僵尸的电音响。走。麦炸了呀！这麦克风。麦炸了，算了，别整了，这玩意儿都炸麦了。让他打，让他打，站着让他打。我什么都没感觉到。抖，死不死？闪现抖。上当了吧？杀戮就是我所擅长的一切。我们好像有点无敌了，回家了。这里什么也不会留下。蜡石之牙2560，再见。我先来个皮孩吧。成为丛林的一部分，不是所有人都在逃离这里。不行，不能来皮孩。哎，这皮孩这么贵呀？这样吗呢？这猴卖吗？猴不卖。这里插一个，这里撇一个，这里撇一个。哎，我这老猴还挺能干咳的呢。让毒药发挥作用。当那个老猴回到上路的时候，他就会发现，他好像有点难玩。别急上啊！没有人还是无辜的，没有人是无辜的。踩雷了，棒！绝对不要让你的守卫倒下。这雷踩不到，挺烦啊！看来我的雷还得往左边点。你跟谁打呢？你跟我打蓝枪？抖抖，注意！抖抖抖。老蓝枪这么狂，我给你撇个雷。你以为俺们蜘蛛是有点菜，其实俺们家蜘蛛在第五层，每次他死完啊，踩雷。走走走。哎呦我的天，我这波不可能走啊，我不可能走，我先去吃口屎。你们中的一些人将永远无法离开这片丛林，这里归我了。
先等猴把E用了的啊。OK。致命点烟，兜兜兜，哎，踩雷。他只要用 E 他就没办法贴我们身儿，知道吧，他打不得过来没有用。生存并不美好，没关系，别急。踩雷了，兜兜，哎呀，虎你好，撇个雷，快帮我守塔。别着急啊，俺们可以在这儿削微削微的。在这儿等一下吧，走了，回家，不玩了。我们都活在这个野兽的血盆大口里，耐心，战争没有改变我，我改变了战争。这波猴可吃好多塔皮呀、啊！天。斗鱼 QQ 解绑通知，新浪微博解绑通知。在我开打前，绑呗，没关系啊。塔皮没了。来个小地雷。这是你我的私人恩怨。哎呦我老猴，哎呦我老猴，兜完了，这猴打人挺疼啊，我操。没想到居然是个木印猴，我得来个遗失的章节了。哎呀，我六杠一，他妈1000块钱让他给我拿走。可能看不出来，但我面罩下的胡子已经长得很。算了，先不章节了。上波他交完大，这波应该没有大啊，让他E我们是没有问题。然后我需要吧，在我逃跑的路线上放上几个雷，然后在他逃跑的路线也放上几颗雷。在我的位置上也放上几颗雷，他也太能跑了，跑什么玩意儿了呢？完了，推了一个塔吧，推一个塔吧。不亏这波啊，这波不亏，来个遗失的章节，咱就不美甲窃魂卷了啊。
毛人多的速度会让你震惊的。其实这积木这英雄打着猴挺烦人的，你咋的呀？你怎么还从我屁股后头还出来了呢？这你知道我上路现在有多少个雷？地雷战。谁来了？哎呦，我狐狸！我现在直接跟这猴打，还真不是那么很好打，他能秒我。我们没有护甲。来个人，快快快，把猴杀了！妈了个巴！现在要想跟这猴单挑能打得死他，打得死他，打得过他，我们就得出点护甲。但是我不想出护甲。我不出护甲，就这么出吧。把这卖了，我的耳朵总在嗡嗡响。打个红 buff 去。下路有人，嗯，我做了很多不太光彩的事。可以，塞纳死了，兜兜兜。这波不用怕这个猴啊，没什么装备，也没有技能。但如果塞纳加猴，可能会有点麻烦。我们开始等待吧。在这等一会儿，看有没有人来啊？没有人来，我们就继续。别打！干哈呢，猴哥？那能打过吗？
什么让这场战斗开始的？这里归我了。我们继续。呀，蓝枪又来了，走，把蓝枪杀了去。忍一波身啊！抖抖抖抖抖抖，龙还是我的，往这里撇了。抖抖抖，塞纳来了 ，ADC。ADC 在右边。不是所有人都在逃离这里。走走走走。又杀一个。大龙没了，溜了。这什么也会不成。我直接来个猫子。猫这一出，我们的虚区就有点高了。你不懂战争，赐予敌人痛苦。去拆上路吧，下路不去了，把上路拆了。队友可以去拆一个中下，我们上路支援他们，可以。你们中的一些人将永远无法离开这片丛林。塞纳来了，等他一会儿在这儿藏一手。成为丛林的一部分。抖抖抖抖。这蓝枪干啥呢？抖抖抖抖抖，哎呀，哎呦，好 A 不出来吧？不要费心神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这里撇，这里撇。在我固定的逃跑路线上啊，都得放上雷。哼，这才是我的逃跑路线。我靠，这狐狸雷军戴瑞了，那我得拆高地了。撤退。挡一手啊，不知道有没有人敢来，挡一手。这大龙 buff 好像把我暴露了。蓝枪可以杀，我们不需要雷。我开始等待。等一下蓝枪啊，别着急啊，等他，等他往前走。这他妈专业踩雷呀，这蓝枪，哎，他不来了。是锦河的伺候。
这可不能去啊，这位置可不能去。我改变了战争，这归我了。你们等一会儿啊，你们等一会儿，我这上路还带着呢，等会儿啊，等会儿再打。我无处不在，在我开打前还有很多东西要做。先别打，先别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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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行，不给药，不要了。那能打过吗呢？那三打五。上高地吧。没有关系。塞纳的话，两下就死。哎呦，我们家龙漂亮！哎呀，好！来吧，猴，来吧，蓝枪。塞纳踩个雷，差点被踩死。家吧，皮毛燃烧的速度这么的吧，把蓝枪杀了。Hello, nice to meet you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我习惯于以编号的身份活着了。没有人是吧，上路啊，没有人，我可猜了啊。哎呦，回家了，出装备去。4000块钱买啥呢？来个双折磨吧。不得不折磨，来个鬼书，再加个美甲窃魂卷，出个鬼书。他们家这吸血有点恐怖，尤其是这个蓝枪，不让他吸。能勾着吗？可以团了，这我再也不用偷鸡摸狗了。把猴给我杀了，漂亮。走，老狐狸，今天我得给你治盲了，老狐狸呀。走走，差一点点。好人都死了，我选择生存。拿下。